好莱坞型男奥兰多·布鲁姆与名模前妻米兰达·可儿去年离婚，近日男方却被发现跟麻烦小天王贾斯汀·比伯的旧爱塞琳娜·戈麦斯在洛杉矶一起看秀，惊爆相差16载的网年恋。21岁的塞琳娜跟贾斯汀多次离合，又传出与青春偶像奥斯汀·马洪及男子组合 One Direction 成员奈尔·霍拉尼搭上，不过都没有他搭上37岁的奥兰多这么叫人意外。据目击者指，奥兰多和塞琳娜当晚同坐一辆车到现场，二人发现有记者即露出愕然表情，而报道曝光后不少人对此大感惊讶。但无巧不成书的是，奥兰多前妻米兰达年前曾经与贾斯汀传过绯闻。优酷全娱乐香港报道。